青年登去故乡创业的议题，即马长青花市推出全新的家庭剧，找这个资深的演员彭俊、王彩华，还有柯富凯、好陪陪呢，伴这个青年经营民俗的欢笑甲目屎，拢用台语发音，唔那真亲切接近咱的生活，佮有插一寡台语歌、流行歌甲歌戏，丰富佮多元。 入围6届金曲奖的柯富凯替新戏唱歌，花是全新的台语剧，以少年人登去故乡开民俗为主题，由柯富凯做男主角，伴各种人去咸酸苦涩的人生。新戏找彭俊、王彩华伴柯富凯的老爸老母，搭喙鼓真笑开嘛，结合卡拉 OK， 互观众哪看戏哪听好歌。 笑中有泪吼，我感觉伊是用表现咱真正的生活。听我感觉迄个演员吼一时之选。王彩华、柯富凯因为长期合作，累积真深的母子情，特别斟一个好大家一直拍扑啊。那个吻是会回味哦，真的。真的哦，你是我的女神啊！你甲看阮囝偌友好。 柯富凯今年3月才去拜月老呢，剧中甲这好陪陪产生感情。记者会上，罗卡伦过来过变，因果是大丰收。全新的台语戏内容笑中带泪，嘛望观众伫7月18暗时8点做伙收看，做伙来留言。